698元一位，超值 omakase， 比脸还大的海鲜冻饭，每一口下去都有惊喜，吃的鸡头白脸。师傅，帮我米加多一点，加多一点，全场的找的米饭都加到整个。嘴大不是脸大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嘴猴。上次带大家在杭州吃了一个 omakase 自助，今天小猴又馋了，所以在上海找了一家性价比超高的板前料理，那就让我们去吃吃看吧。话不多说 ，Let's go。12点开餐，11点37就到了，生怕赶不上吃饭。现在还没到开餐的时间，还没有人。看一下它的饮料，我能不能点得起？可乐25块钱，是按箱卖的吗？Hello。对，吃东西不会拍到你们，就是会讲话有一点点多，我尽量小声一点。请问有什么忌口没有？没有，唯一的忌口就是忌饿，必须吃饱。今天板前好像是有12个人，一下子就是这么多。现在做便当，主要的第一道一个麻油鱼制作的茶碗蒸，里面搭配的是个日本滨名湖特产的青海苔做的芡汁，上面的粉末状的话是一个自制的虾粉啊，我们吃的时候可以搭配在一起来吃。刚出锅可能比较烫，要小心烫哦。好嘞，谢谢。师傅刚刚的语速也太快了吧，感觉梦回我高中语文课了。好鲜啊！它这麻油鱼的表皮是烤过的，酥酥香香的。这上面好像还有干贝一样的。哦，不是，这底下还有荸荠，跟我们那边的方言叫补鸡，可以把它理解为海带蛋汤，海带加鸡蛋。像我们今天会用到的一个海胆，这边需要拍照吗？今天都会做完吗？这些？大部分可以用，今天用到的一个会18鱼，好大一个，比我手大好多。主厨就会这样轮流展示过来，无论你是发社交媒体还是发朋友圈，都很有排面。刺身的第一道蓝鳍金枪鱼的刺身，上面搭配的海胆一起食用；手钓的一个太刀鱼，上面搭配的是个柚子胡椒海。赤身加海胆这个搭配应该是挺好吃的。哇，这海胆好鲜甜，两个都是那种入口化掉的感觉。炙烤的太刀鱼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叫太刀鱼，看起来干干净净、白白嫩嫩的，这个感觉会有一点点腥。汉制的丝鱼，它的油脂会比较丰厚，它这底下红不拉几的，感觉看起来像油泼辣子。哇，哇，好清新的口感，下面那个油真的有种油泼辣子的感觉，好香啊。好吃。哎，师傅，刚刚这个底下这个油是什么油呀？这是一个用可生食蛋黄做的一个蛋黄酱油。哦，好香啊，这个感觉跟油泼辣子一样。它的颜色有点像。对。好，谢谢。问题也给你点个火。好嘞，还要点火。用这一道菜做了我们大家新的一年都红红火火。这烤起来有一种来到了中医馆的感觉，已经在熏艾草了。有朋友们今天生日的吗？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拿出来都在冒热气呢。感觉有股淡淡的酱油和黄酒的味道，整个螺肉特别 Q， 这底下好像还放了一些这个平菇啊，我以为里面全是海螺呢。感觉在烫和不烫之间疯狂试探，吃菜1分钟，等菜5分钟。9倍石斑鱼做的一个糖羊，搭配上面的紫苏叶一起使用。刚那么大条石斑鱼，最后分到了2片肉。塔塔酱的味道有点太重了，换一个别的鱼，味道也差不多。再来配一个这个紫苏叶。但是塔塔酱配炸石斑鱼，就让我觉得有一点点小猴来到 omakase 有点不合适。终于到寿司环节了，肚子终于等到，还没到啊？对，这菜量因为比较大，所以这一道的话，我们里面把米饭换成了酱油鱼，各位囤一点肚子，机会吃更多的。可以，谢谢。里面的酱油鱼可糯了，把嘴巴都粘在一起了。然后海胆起到了一个调味的作用，提供一种鲜甜的味道。当季的白干雕做的一个栗鳞烧哈，这个鱼的特色就是它的鳞片是可以食用的，非常酥脆。表面这个鳞片你们能看到吗？好好看呀！干雕做的一个栗鳞烧，整个鳞片比刚刚的薯片还脆，配上底下的豆腐。这豆腐也和平时吃的不一样，它是那种有点像麻薯的豆腐，到这种角度都没断。真的跟麻薯好像。这个的话，我们是用芝麻和梗很多的，所以它口感比较绵密啊，有点像麻薯的口感一样。对，豆腐加鱼，豆腐鱼。用这个大闸蟹钓的高汤还挺好喝，有点像绍兴菜的口味，又是金光。澳洲鲍鱼啊，搭配的是一个河豚鱼白子，香味比较有锅气的。哇！瞬间带你走进厨房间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里是鲍鱼，这个是河豚鱼的白子，哎，第一次吃这个食材，先尝一下这2片鲍鱼。整个味道除了外面鲍鱼干酱的那种奶油味，鲍鱼本身也是那种咸鲜的。河豚鱼的白子，哇，感觉像是鱼里面的提灯，外面一层薄薄的这个膜，里面就是爆浆的口感。再来一口面，
好大。你们看到它散发的热气了吗？跟路飞开了5档一样。吃面的时候才能吃到这个酱的浓郁，好像奶油意面的味道，好好吃。昆布熟成的一个比目鱼，这道菜就用来清口的。好嘞，比目鱼和比目鱼的群篇，比目鱼一家人。底下是柚子醋，所以就很清爽。像刚刚吃的面那个油腻感一下就没了，有点意犹未尽。这道菜吃太快了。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接下来寿司用到的食材了，这上面只放了6种啊，6个是盘子的极限，不是我的极限啊。好，终于到寿司环节了，但是我现在才2、3分饱，8个寿司能不能给我喂饱呀？加油各位啊！最后有实力我们有额外惊喜。好。做了一圈，终于要做到我的了。第一罐牡丹虾。好，谢谢。第一个是牡丹虾寿司，好长一个。哇，这虾好好吃，又脆又糯的，和我在冰寿司吃的完全不一样。火北极贝，它的口感会比较脆，它的灵魂已经远去，但它的肉气还在手里。我之前才知道，红的北极贝都是已经煮熟的，生的其实都是这种黑不溜秋的。比熟的北极贝对3.14一度926倍。正在咬一个脆脆的千层蛋糕，咬下去一层，咬下去一层，就是饭有点少。哎，Hello， 哎呀妈呀，这欧玛卡西遇到观众了，不行，现在开始我要做个优雅的人。师傅，帮我米加多一点。加多一点。对，谢谢。我就知道人群中会有一个勇士。是上海人吗？我不是，我是浙江的。长得像我们上海人。感觉这一圈大家都长得很像，风格很像。我这的伊佐木搭配柚子胡椒，加饭版的伊佐木寿司，尝一下。一入口是那种炙烤的香味，然后是柚子胡椒的辛辣的口感，好吃。别少一点。好，我们把全场的少的米饭都加到小猪。可以。他怎么都吃这么少啊？小猪夹搭配葱泥 plus 版的。上一次吃过就念念不忘的小猪夹。小猪夹油脂特别丰富，再加上葱的那个香腥味，点睛之笔。我感觉它甚至比大腹还好吃。这一罐海胆，它这个海胆真的晶莹剔透的，光泽度很好。这海胆虽然冰，但它一点都不会刺激，感觉是我吃过最甜的海胆。青花鱼棒状，鱼肉直接包裹住米饭，卷成一个像棒子一样的形状。我还以为青花鱼吃起来很棒呢。这样理解它也没有问题，但是确实也很棒。这炭烤的香味特别香，真的在跟吃烧烤一样，但是它底下又是生生的口感，就2种极端碰撞在一起的感觉。准备好了吗？来了，来了啊！上海下的雪，你说那是保利龙？自带 BGM， 自带 BGM。金枪鱼大福配鹅肝，这个组合我不敢想象有多香。哎呀，咋整？大腹因为刚火之过，所以还是温温的，鹅肝还是冰冰的。哇，冰火2重天，太好吃了，就这么一口就没了。清淡啊，它的肉是比较软。金鳗和普通的鳗鱼其实区别就是它是海里的。金鳗的口感就会软一点，一进嘴它就全部都化开了，变成肉丝一样，也是很好吃的。只是我更喜欢吃酱烧味的鳗鱼。一直说你相信光吗？跟它合个影，姿势一模一样，一口吃掉奥特曼。我以为就像那种传统老蛋糕，但它很嫩很嫩，像鸡蛋糕的口感。都上齐了，过去你们通关啊！没吃饱还有加时菜，正宗海鲜饭，这样吗？要来一个啊！要大份。你要个大饭。OK。但我其实觉得，对于大多数朋友来说，可能等下再吃个蛋糕应该就差不多，小猴就稍微多吃一点点就可以了，毕竟还在长身体，对吧？这是我的吗？大家的饭，是我的饭，顶不顶？顶顶顶！看着太爽了，这是大家的海鲜饭，这是我的海鲜饭，两个放在一起对比，差别还是很大的。特送的海鲜饭，请慢用。谢谢，把头放在这儿就知道它有多大，和我手的对比。这里面有各种各样的鱼，不同种类的鱼，它的口感都不一样，每一口下去都有惊喜。一口饭，一口鱼，太香了。这样一包不就又是一个寿司了吗？可以吗？这边吃腻了刚刚的吃法，你就换成寿司吃法，太满足了。来点这个山葵。哇，这山葵也这么猛啊！又是泛泪花的一天，手握寿司 plus 版。再配点这个蜜瓜蛋糕吃，温州人的传统艺能，边吃饭边配水果。哇，一层一个水果，
最后一片海苔，包了一个超大版本的，这一个手握在外面少说得20-30吧。真的吗？光盘行动，太有实力了。最后一口。完事儿。